巨星陨落。网友泪目，他的书还未合著。李泽厚生于1930年，湖南宁乡人，在1954年毕业于北京大学哲学系。在上世纪80年代的美学热中，在知识界极具影响力。在李泽厚的著作中，对读者影响最为深远的当属该书从宏观角度了看中国数千年的艺术文学，并做了描述概括和整体美学把握。冯友兰先生评价说，11月3日中午，一篇李泽厚的访谈文章，九十李泽厚最后的访谈，封面人物再次令无数人动容。文章刊发于2020年，李泽厚先生把这篇文章视为自己面对媒体的最后一次访谈。我从来都不信神，命运是自己决定的，不是神决定的，只能自己反思自己，靠神是靠不住的。总之在这里，我最后要向读者说的一句话就是，谢谢。